这是我家人对抗癌症成功的真实故事，容我以第一人称方式叙述，并附上诊断证明。2020年7月初开始，我走路像螃蟹一样斜着走，老婆看我走路歪歪斜斜的，叫我去挂脑神经内科，但是我认为我没事，应该是闪到腰而已，跑去中医诊所推拿，还花了几千元买条护腰带。记得8月30日那天，我回到基隆老宅独居，走路一直跌倒，洗完衣服晒衣服时又跌倒，胸肋骨撞到洗衣机，痛得整晚无法入眠。于是清晨便到基隆长庚挂急诊，医师帮我照完胸部 X 光，开了止痛药，便让我回家。针对时常跌倒，则叫我改日来做脑部断层扫描。回家途中，我又跌倒了几次。当晚洗完澡后，光住身子一踏出浴室，又摔倒在地。这次不管怎么挣扎，就是起不了身，无助地躺在地上，手机及电话都距离太远，无法呼救，电话铃声响了几回，也无法起身接听，光了身子足足倒地快2天。好在9月2日，老婆发现打了2天电话都没人接听，于是叫住在附近二哥前去看看。二哥按门铃按了好久都没人回应，正要离去，我昏迷中听到门铃响，赶快鼓起最后一丝力气呻吟了2声。二哥警觉到不对劲，赶快呼叫119。由于打不开门锁，于是消防员破门而入，将光溜溜的我抬上救护车，送基隆属立医院急救。基隆属立医院很有效率，立刻用电脑断层扫描帮我做了全身检查，结果诊断出我罹患肺癌及脑癌，因脑肿瘤压迫神经，导致左半边无法动弹，以致跌倒后无法起身，建议我转诊至长庚或3总。基于前2天在基隆长庚挂急诊的经验，深感他们不是很有效率，所以我毫不犹豫就选择了3总。到了内湖3总，医院当场安排住院。经过数日的无数检查，包括胸部 X 光、全身电脑断层扫描检查，一般简称 CT 扫描、核磁共振摄影 MRI 断层扫描、核磁共振和正子放射断层扫描，以确定我是否有淋巴或其他身体转移。检查结果确认我是得了肺腺癌4期，并发脑癌，但很幸运的确定我并无淋巴转移，除了脑癌外，并没有转移到其他身体部位。但同时还新发现我罹患有结肠癌，因结肠癌尚属0期，所以建议我先开刀予以移除。至于脑癌，则因为肿瘤非常多颗。根据健保局规定，脑肿瘤超过4颗无法做 X 光刀及伽马刀等立体定位放射治疗，且大大小小肿瘤分散脑部，怕影响脑部正常功能，所以也无法开刀割除。只有针对较大颗且影响到我行动的肿瘤，用放射线治疗让肿瘤缩小，不要压迫到运动神经。至于其他较小颗肿瘤，则不去处理它，以让我生活可以自理为目标。经过2个月放射线治疗，脑肿瘤有逐渐缩小，我四肢已逐渐可活动后，医生便请我出院。出院后，我去安养院住了1个月，在我努力复健下，1个月后我已可独自活动自如，而从安养院出院回家了。至于肺癌的治疗有很多方式，第一是手术治疗，主要是针对早期癌症的肿瘤切除，我已属4期，所以无法做切除手术。第二是化学治疗，当癌细胞已经藉由血液或淋巴路径转移到身体其他部位，可采化学治疗，以施打或口服的方式注射药物，做全身性的治疗，阻止肿瘤生长或复制来杀死癌细胞。但并非所有的药物或治疗对患者都有显著的成效。为了评估所有治疗的结果，医生会利用各种检查，例如肿瘤指数、胸部 X 光、断层扫描、核磁共振或是正子放射，来确定治疗对于您的肿瘤是否有效。这项治疗听说做完后会有恶心与呕吐等副作用，非常痛苦，所以非不得已时我才会选择化疗。第三是放射线治疗，也就是放疗或电疗，是利用治疗仪器产生高能量放射线，
穿透过体表，把剂量集中在肿瘤以杀死细胞。我因已属4期肿瘤扩散，所以也并不适合放疗。第4是标靶药物治疗，是针对特定基因突变所发展的药物。这项方式需配合基因检测，判断病患是否能使用标靶治疗。它的副作用相较传统化疗或放疗较少，但仅能压制癌细胞生长，无法根除，不可能需终身治疗以防复发。而且它的价格非常昂贵，当时健保局尚未补助，听说有人卖了2栋房子来筹措医疗费治疗的，这一点让我忧虑的辗转难眠。不过经基因检测配对结果，我没有配对成功，所以也无法采标靶药物治疗。而最近标靶药物 A 及突变基因的药品已纳入健保给付，但标靶药物不是对每个人都有效，而且健保各项药物均有给付的条件。大多数的标靶药物仍非常昂贵，使用前需和医师详细讨论是否有临床效益。第5是免疫疗法，针对部分非小细胞癌病人，若经医师评估合适后，可用免疫疗法。免疫治疗是利用药物让体内的免疫系统再一次活化，并以自身免疫系统来抑制癌细胞。感谢3总胸腔内科孟医师，因为我本身没有高血压、高血脂或糖尿病等慢性病，经孟医师依健保局规定，为我进行各项检查评估后，认为我适合做免疫疗法，并帮我向健保局申请免费治疗药物。每隔3周住院1天进行1次免疫疗法，经由静脉注射免疫治疗药物，每次治疗前都需重新检查评估是否合乎治疗条件后，再向健保局申请。经过2年治疗，孟医师重新为我做全身检查后，判定我肺部癌细胞已经完全清除了，脑肿瘤也稳定控制良好，没再变大，结肠癌割除后情况良好，复发几率很低。不过免疫疗法治疗满2年后，健保局已不再提供免费药物了。为防止复发，孟医师建议我自费继续治疗，但改为每隔6周治疗1次，一次费用要台币6万多元。为了保命，我也只有咬牙花钱撑下去了。当然，我还是要感谢健保局2年来提供免费治疗，让我节省了约200万元医疗费。最重要的是，这免疫疗法对我真的有效。我就这样自费进行免疫疗法1年左右。就在今2023年10月中做了最后一次免疫疗法后，孟医师根据检查结果，很高兴地告诉我，今后我不需要再进行免疫疗法，定期追踪即可。感谢孟医师，感谢上苍。免疫疗法帮我战胜了肺腺癌4期。不过1年前，在我身体复原、行动完全恢复自如后，由于惰性使然，我又跟以往一样，每天看电视，不再勤加运动。所以最近我得了帕金森氏症，加上牙齿不好，无法多吃肉，肌肉也大量流失，行动有逐渐趋缓，无法走远。所以要提醒大家，正常的生活作息与健康的饮食非常重要。久病出院后一定要勤加复健，补充营养，否则肌肉很容易流失，有脑部病变或受伤的。更要注意运动以及营养，以避免罹患帕金森氏症。以上就是我对抗癌症的分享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谢谢观赏，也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永葆无忧无病。下次再见。